近日，台灣新竹湖口的營區格外熱鬧，伴隨着履帶碾壓地面的震動聲，美國地表最強坦克 M1ART 艾布拉姆斯正式列裝台灣。看到這震撼的一幕，不少台灣人民都忍不住驚嘆，這一次裝備跨度未免也太大了吧。要知道，在此之前，台灣陸軍裝甲部隊的主力還是那些服役時間超過30年的 M60A3， 如今不僅直接躍升到了地表最強现役美系重坦，更是一口氣解鎖了數字化列殲和重裝反登陸這些新功能。那麼這款傳說中的 M1ART 重坦到底強在哪裡？為何許多人認為它是個脆皮貨？又為何說它是島嶼防衛的最後一塊鐵板？今天我們就來好好聊聊這台陸戰之王 M1ART 的故事。說起台灣買坦克這事兒，其實最早能追溯到2000年初，當時的台灣陸軍就看上了美國的 M1艾布拉姆斯。但那時候的情況大家也知道，預算有限，加上內部一直有重坦戰車無用論的聲音，因此到最後，台灣的裝甲兵們還是只能開着爺爺輩的 M60A3， 還有拼裝出來的 CM11勇虎，年復一年的修修補補。直到2018年瑞捷專案拍板，大家才意識到台灣必須得有一款能決定戰場規則的裝備了。於是這筆價值20億美元的單子終於在2019年塵埃落定。台灣陸軍時隔30多年，終於迎來了自己的 M1艾布拉姆斯。提到 M1艾布拉姆斯，很多人可能会下意識地以為，這不會是美國把幾十年前的庫存貨刷了一層新油漆，再貼個 T 的標籤就高價賣過來了吧？畢竟在國際軍售市場裡，把一流裝備拆掉，核心零件賣給盟友是各大國的常規操作。如果你真這麼想，那可就大錯特錯了。因為這次台灣拿到手的不僅不是什麼庫存，反而是美國給台灣的定制版本，也就是系統增強包第3版。它是目前美軍现役裝備序列裡技術構型最新的定制版本，就算是美軍，也是在2020年才開始大規模換裝的。換句話說，這台 M1ART 在數字化架構上是真正的出廠即巔峰。說到這裡，肯定有細心的朋友會去查資料，然後跑來問火力軍：哎，你說的不對啊，美國俄亥俄州的利馬戰車工廠早就把 M1 的生產線全部關了，哪來的新車？這裡其實就涉及到了一個很有趣的冷知識，叫做0小時翻新。什麼意思呢？其實所謂的 M1ART 原本就是美軍封存的 M1A1 舊車體，但這可不是刷個漆換個機油這麼簡單的事兒，而是要把整輛車拆得只剩下一個空殼，然後把所有的金屬部件進行噴砂除鏽，再往裡面塞進全新的引擎、全新的炮塔、全新的電子設備。當它走出工廠大門的時候，它的里程表是歸零的，壽命也是滿格的，這就是極致的工業美學。那麼這輛重生後的 M1ART 到底有哪些硬實力呢？既然是頂配，那它到底頂在哪裡？接下來就讓我們一起來扒一扒這輛陸戰之王到底有哪些硬實力。我們先看動力，這其實也是 M1ART 最硬核的地方。要知道，在別的國家，不管是德國豹2還是俄系 T90， 用的都是柴油發動機，相當於其實都是拖拉機的親戚。但 M1ART 用的卻是直升機演变而來的 AGT-1500 燃氣輪機。簡單來說，就是把直升機的噴氣式引擎直接塞進了 M1ART 的身體裡。要知道，這台直升機引擎可是能爆發出1500匹軸馬力，哪怕是拖着60多噸的沉重身軀，它還能在幾秒內完成從0到32公里的加速。你知道這種爆發力意味着什麼？這意味着，當你打完一炮，在敵人還沒反應過來之前，你就已經憑借着強大的動力迅速轉移陣地，讓敵人的炮火落空了。而且，不同於柴油機那種突突突的震耳欲聾，燃气輪機在工作時發出的是一種高頻的呼嘯聲，在戰場嘈雜的背景音裡，這種聲音的穿透力非常小，往往等它衝到敵人臉上了，對方才聽到動靜。因此 M1ART 在戰場上也被稱為地獄的死神。除了動力系統，其實火力也是 M1ART 的特色招牌。以前台灣陸軍在用 M60A3 時，扛的是一門105毫米線膛炮，這門炮在海灣戰爭時期或許還夠看，但放在今天，當面對世界上其他先進的重型坦克裝甲時，就不夠看了。那麼 M1ART 的火力到底如何呢？要知道 M1ART 換裝的那可是120毫米 M256 滑膛炮，這可是北約主戰坦克的標配硬貨。為了配合這門炮，台灣這次採購還包括了 KWA1 鎢鋅托克穿甲彈。這種炮彈的原理很簡單，其實就是利用極其堅硬的鎢合金長桿，在極高的速度下，像釘釘子一樣，直接利用動能擊穿敵人的裝甲，沒有花裡胡哨的爆炸，就是純粹的物理碾壓。而且這門炮不光能打硬的，還能打軟的，因為它還配了一種 M1028 霰彈。這款霰彈簡直就是步兵的噩夢，一炮出去，它能噴出成千上萬顆鎢珠，
簡直就像是一把巨大的噴子。如果在叢林或者象山裡遇到敵方步兵群，一發 M1028 霰彈過去，前面幾百米都得一片死寂。除此之外 ，M1A2T 最核心的火力優勢就是它新装備的猎肩系統。猎肩系統是什么呢？我們都知道，在老式坦克裡，車長和炮手只能看同一個方向，效率極低。但在 M1A2T 裡，車長卻擁有一個獨立的可以360度旋轉的熱成像儀，這就好比給車長開了上帝視角。當炮手正在瞄準第一個目標時，車長已經轉頭鎖定了第二個目標。當炮手一開火，車長按個按鈕，炮塔就會自動甩向第二個目標。這一套行雲流水的操作，讓 M1A2T 的接戰效率比老坦克快了數倍不止。你以為這就完了？接下來我們再來說說大家最關心的 M1A2T 防護問題，這可能是爭議最大的地方。一直以來，外界都有一種聲音，那就是台灣買的 M1A2T 沒有平油裝甲，是不是就是脆皮呢？確實，出於保密和環保法規，美國自用的平油裝甲概不外銷，但這並不代表 M1A2T 就是裸奔。因為法律限制，美國給 M1A2T 配備的是 FMS 外銷版特種複合裝甲，但大家可千萬別小看這個外銷版，它可不是幾塊鋼板焊在一起這麼簡單，而是基於著名的喬巴姆裝甲技術，利用特種陶瓷、高硬度合金鋼以及凱夫拉纖維，像做千層餅一樣壓制而成的。雖然這個千層餅沒有平油層那麼極致的密度，但通過複雜的材料學配置，它的物理厚度和抗穿能力依然能夠正面硬抗絕大多數现役大口徑穿甲彈的轟擊。更重要的是 ，M1A2T 還有一個保命的設計，這個設計就叫做隔艙化。通俗點說，就是彈藥庫和成員艙中間有一道厚重的防爆門。一旦 M1A2T 的彈藥庫被擊中爆炸，此時 M1A2T 炮塔頂部的前壓板就會被瞬間炸飛，而這個時候爆炸產生的火焰和衝擊波都只會向外噴射，而不衝向車裡的4個人。這種車可以炸，但人必須活的設計理念，是任何數據都無法量化的戰鬥力。這對於精銳裝甲部隊有限的台灣來說 ，M1A2T 簡直就是無價之寶。說完了參數，接下來我們再來聊聊實際的。大家覺得 M1A2T 的到來，對於習慣了 M60A3 的台軍裝甲兵來說，到底意味着什麼嗎？回想一下台軍以前開 M60A3 的日子，那簡直是在用二戰的思維打現代戰爭。M60A3 雖然經過了保養，但它的穩定器極其老舊，想要打得準，那基本就得停下來，這就叫短停設計。在現代戰場上，停下來基本就等於自殺。那麼 M1A2T 呢？得益於先進的雙軸穩定系統，哪怕是在崎嶇的越野路面上，以40公里的時速狂奔，車身顛的像坐過山車， M1A2T 的炮口卻依然像被焊在空間裡一樣，死死鎖住目標，紋絲不動。這意味着，當對手還在瞄準、計算提前量的時候， M1A2T 就已經一邊機動規避，一邊把炮彈送進對手駕駛艙了。這就好比一個站樁輸出的射手遇到了一個能邊跑邊跳還能爆頭的職業玩家，這怎麼打？除了動對動射擊， M1A2T 還有一個更關鍵的戰術優勢，那就是俯角射擊。我們都知道蘇系坦克為了追求低矮的輪廓，把車身都做得特別扁，這就導致了一個致命缺陷，主炮向下壓的角度特別小，通常只有-5到-6度。因此，當蘇系坦克想攻擊山下的目標時，都必須把大半個車身都暴露在稜線上面，才能把炮口壓下去。而 M1A2T 呢，作為一款高大威猛的美系坦克，它擁有優秀的-10度俯角。在台灣這種多山、多丘陵、多台地的地形裡， M1A2T 就可以躲在稜線後面，只露出一個堅硬的炮塔頂端，打完一炮立刻縮回去，簡直如魚得水。因此，台灣這次這不僅僅是換了一輛新戰車，而是從根本上改變了台灣裝甲部隊的作戰模式。M1A2T 的引入意味着台灣裝甲兵從此告別了短停射擊的被動防禦，轉而擁有了在行動中精準打擊、快速轉移的主動進攻能力。既然 M1A2T 這麼強，那是不是有了它就萬事大吉了？嗨，事情可沒這麼簡單。M1A2T 其實還是個相當難伺候的主兒，把它請來，甚至變相給台灣後勤系統出了一道超高難題。首先呢，就是胖。M1A2T 的戰鬥權重超過63噸，這是什麼概念？台灣很多鄉間的舊橋梁限重只有40噸，這就意味着 M1A2T 注定不能像吉普車一樣全道亂竄。這就是為什麼我們看到 M1A2T 的部署計劃主要集中在北部的林口台地以及桃園、新竹一帶的原因，因為那裡的地質結構相對堅硬，道路承重標準較高。而且為了伺候這個大胖子，台軍還不得不額外購買 M88A2 赫拉克斯勒救濟車，因為以前那一套救援設備根本拖不動這個60多噸的胖子。萬一他趴窩了，沒有 M88A2， 你可能就得叫一整連的兄弟去推車，才能把趴窩的 M1A2T 給拽回家。除了重， M1A2T 還特別能喝。還記得前面說的那台燃氣輪機嗎？
它雖然動力強勁，但油耗也是天文數字，而且它有個非常奇葩的特點，那就是怠速油耗極高。普通的柴油坦克停在那兒怠速的時候，油耗是很低的，但 M1ART 不一樣，它的渦輪引擎只要一點火，哪怕車子一動不動，油標指針也是肉眼可見的往下掉。這又對台軍的油料補給線提出了嚴峻的考驗。如果油罐車跟不上，那麼這台陸戰之王分分鐘就會變成路邊的一座固定炮台。既然 M1ART 這麼貴、這麼重、這麼難伺候，為什麼還要買？這就要回到 M1ART 在台灣防禦體系中的真實定位了。很多人質疑，現在是導彈和無人機的時代，買坦克是不是過時了？其實不然。在反登陸作戰的推演中，如果海陸空軍沒能攔住對手，讓敵人衝上了灘頭，這時候反艦導彈沒用了，防空導彈也沒用了，能依靠的只有地面重裝部隊。我們設想一下，如果戰事真的爆發，海空軍即使拼盡全力，可能也無法完全阻止龐大的登陸艦隊。當對方的輕型2棲裝甲車開始在灘頭泛水、搶灘登陸的時候，誰來把他們推回海裡？靠步兵的火箭筒射程不夠，靠火炮反應太慢。這時候 M1ART 的價值就體現出來了。它不需要衝到海灘上去肉搏，它只需要利用台灣複雜的地形，比如躲在林口台地的稜線後面，利用它那優秀的負10度俯角，只需露出一顆堅硬的炮塔。在這個距離上 ，M1ART 那門120毫米主炮打那些皮包餡大的2棲戰車，簡直就是打靶練習，一炮一個，而且對方很難有效還擊。這就是重型坦克在反登陸作戰中所具備的絕對不對稱優勢。而且現代戰爭講究的是體系作戰 ，M1ART 絕不是一個人在戰鬥，它車內裝載的是美軍等級的 CSISR 戰場管理系統，它可以把自己的位置、敵人的位置實時共享給天上的阿帕奇直升機和側翼的雲豹裝甲車。想象一下 M1ART 在正面吸引火力硬抗傷害，雲豹戰車在側翼用30電炮掃蕩步兵，阿帕奇在頭頂發射地獄火導彈點名，這就構成了一張立體的密不透風的火力網。而 M1ART 就是這張網在地面上最堅固的那個錨點。因此很多人說 M1ART 是台灣聯合作戰體系中最後的守門員，天上有阿帕奇直升機作為壓制，後方有雲豹甲車清掃步兵，中間有 M1ART 頂住戰線，這才是台灣立體防禦的完整拼圖。故事講到這兒，相信大家對這款陸戰之王 M1ART 已經有了全新的認識。M1ART 的服役對於台灣來說，它的意義遠不只是多了108輛新坦克，它更像是一場倒逼全軍進行現代化的改革。為了用好它，台軍不得不去修繕道路橋梁，不得不去更新油料補給體系，不得不去學習最先進的模擬器訓練，不得不去適應數字化的聯合作戰思維。雖然過程痛苦且昂貴，但這一切完成後，台灣裝甲兵的戰力或許會有一個質的提升。好了，今天關於 M1ART 的故事就聊到這裡。屏幕前的你對於台灣引進 M1ART 有什麼看法？歡迎在評論區留下你的看法。如果你也喜歡今天的內容，別忘了點讚關注。我是火力軍，我們下期再見。